随住美国共和党以及系民主党两大政党准备十一月嘅国会中期选举，过去嘅一个星期对川普总统嘅白宫可能具有重要意义。川普总统决定改变将响美国南部边境捉获嘅非法移民当中嘅儿童同家人分开嘅政策。这个政策之前引起咗政治风暴，给予咗民主党人带嚟激情，引发咗一啲共和党人嘅警觉。睇嚟移民问题好可能系十一月中期选举当中嘅重要问题。川普总统星期三在明尼苏达州的一个政治集会上斗志昂扬，誓言要在国会中期选举当中将移民作为一个中心的问题。他说，如果你们是希望创建一个人道合法的移民体制，就必须让民主党人败选，选举共和党人，才能够令美国有牢固的边界。而在数个小时之前，川普总统白宫签署政令，改变了将非法移民当中儿童与父母分开的政策。川普总统决定改变这个政策之前，美国很多的地方发出了强烈不满的声音。在亚利桑那、德克萨斯、宾夕法尼亚、麻萨诸塞等各个州还发生了抗议活动，将非法移民中儿童与父母分开的做法招致了很多民主党人以及包括前第一夫人劳拉布殊在内的共和党人的批评。